小朋友能够在接下来的训练当中更加努力啊。这是我们俱乐部的一位小明星，那我们俱乐部的一位大明星是谁呢？我听不到啊。是由我们俱乐部的小明星和大明星朱老师来一起为你们大家展演，你们想看吗？非常想，是不是？如果非常想的话，老师就有一点要求。是我坚持守在，永远都